教练，我来了。走门！哎呀妈，走门！我来了，加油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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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打方向！打方向！哎呀妈，踩刹车！哎呀妈！下！教练你好。你好，别说话，来，双手放在方向盘上，向左打死，打不动为止。你干啥呢？打死了。往那边打。你哪来的？我跟我妈肚里来的。你去下去，下去。我离过婚，哎，没事儿。我还有个孩子。哎呀，没事儿。你真不在乎吗？你学个车，你能磨叽什么玩意儿？赶快练车。哎呀，教练，不是你咋又来了呢？我胳膊子跟来了，不行，把车往后倒了，瞅瞅后面没有人啊。行，不是你那咋看呢？不是你干啥去了？你不让我看后边有没有人吗？不是你是不是姓嘚儿啊？叫嘚儿一个啊！我他妈让你瞅后视镜，后面没有人。净的呀！瞅啥了？有没有人？有啊，谁呀？我呀。哎呀妈！滚！滚！我他妈叫不了你！滚犊子！傻逼！哎呀妈！哎呀妈！哎，教练你好。别紧张啊！啊！来，把手刹放了，放手刹，手边上了。干啥玩意儿？右手边上。啊！来，踩离合，挂档。加油 OK， 加油！哦耶！我相信我自己，不是一定会成功的。你干啥玩意儿？来下去吧，赶紧的，下边后边还有人呢你。看你教练，不是你哪儿来的你啊？电沟来的。你看教练，你生啥气呀？别生气，你抽着。下回别跟我扯这事儿啊！啊，该你抽着。不是你给我，这是黄鹤楼吗？这是黄鹤楼吗那？不是楼吗？是什么楼？这不你卷的旱烟吗？那不是楼还是平房？那是纯绿色的，是俺自己家的纯手工的。赶紧下去吧，赶紧拿走下去。是纯手工的。学员，你哎呀，你别过来！你啊，教练你好。哎呦我天，又是你啊！练的咋样啊？行。来吧，安全带先系上吧。哎，不是，你这是骑带缠脖呢你啊？你咋知道？我就骑点缠脖，缠3圈。行了，把那个安全带先摘一下，看一下油箱的油够不够了。啊！干啥去？哎，这看不着啊！哎，干啥玩意儿？你要跟我同归于尽呢你啊？不是，你看我这里没亮。你赶紧吧，你是危险人物，我是看好了。你赶紧上对面驾校去吧，你别来我们这儿了啊！对，我从对面驾校来的，你看。赶紧走吧，快点，俺们也不要你。教练别生气，我给买个中华呢。中华呀，对吧？中华7天见效。不是咋你意思说我嘴有味儿呗你啊？有没有味儿？自个儿不知道啊。不是你，我发现你这老太太杀人都不用刀，知不知道？你好，你杀人有味儿。哎，你给我站那块儿来。